明道子后天天有爆料，我是逮着八卦娱乐嘚不嘚的快嘴葫芦哥。世界四大未解之谜，我想大家都知道，他们分别是尼斯湖水怪为何总爱把澡泡，杰克和肉丝做的是不是泰坦尼克号，外星人飞船到底长得像不像草帽，王思聪女朋友花落哪家究竟谁知道。要说前三个问题会让人相当烧脑，那么第四个问题也是让葫芦哥和各位草友操心到成宿睡不着。国民老公王思聪绝壁，算是要么轻易不出手，一出手随随便便谈个女友分分钟不用花钱消息狂走，隔三差五冲上热搜。只见葫芦哥有一期专门聊过他的后宫选秀，有一个叫窦德二的绯闻女友，可以算是经过 N 位前任后好不容易站到最后。而今天打开微博仔细一瞅，热门竟是和国民老公疑似分手。要说疑似这个词儿也是相当惹人愁，到底分没分让很多草友丈二和尚摸着光头。之前多篇报道写得很矫情，说俩人关系甜蜜一路很稳定，那么为何突然放出分裂消息，这还得从前几天慢慢说起。葫芦哥常说自打卓伟被封杀金盆洗手，很多圈里的爆料也只能找吃瓜网友。有群众爆出照片消息发说偶遇王思聪带着个美女把手拉，随着镜头渐渐推进，大家发现此女不是窦德尔，却是另有其人。葫芦哥曾经常说遇事一定要冷静沉着，一个巴掌拍不响，男方出事别紧张，马上转头去看女方。如果女方动态不正常，亦或是各种矫情有迹象，才能说明问题出现，矛盾自然有保障。于是葫芦哥发现窦德尔社交账号全关闭，不由让人感叹明星的感情神似唱戏，唱来唱去谢幕出结局， game over 彻底玩完，剧情狗血洒满地。葫芦哥觉得即便分手姑娘也不亏，毕竟时间最长这一点也算是超出其他网红，当之无愧，甚至完全可以领奖杯。即便是感情就此拉倒不相往来，最起码搭上顺风车的事实已然存在。每次曝光都让很多网友相当感慨，紧随男方身后张嘴全是买买买。其实要葫芦哥说，王思聪对窦德尔应该算是问心无愧，不仅公开秀恩爱做大腿，手上明晃晃的鸽子蛋也让很多傍大款的财迷小妹直呼看完都会流口水，甚至记者偶遇好几回，次次都是窦德尔身旁相随。也就是很多网友觉得这俩人终会穿婚纱，习惯了这种恩爱日常，祝福狂发，这俩人谈恋爱这事儿并非到这就拉倒。紧接着有网友随后看到窦德尔做产检满脸微笑，就在大家怀疑这妹子是不是怀了王家骨肉，谁料想产检喜悦后消息瞬间不胫而走，大大的四个字疑似分手。其实大家总会拿这个天天喊着买买买的姑娘和其他网红女友做对比，最后发现瞬间 low 爆相当不给力。毕竟发展最好的肯定是雪梨张雨绮，记得当年还没谈对象，雪梨跟方圆天王嫂特别像，只是个18线的小网红，各地游荡，除了跑跑剧组资料送上，就是兼职模特站墙根让人照相。自从和王思聪一起去看演唱会，名气不知上涨多少倍，品牌包包家里摆不下，想买啥就买啥，男方也是从来不会说二话，就算是迅速被下线，知名度也被男方带动，效果很明显，网店做的风生水起，广告接到手软，长期飞外地。至如今国民老公女人的影子已经彻底不见，蜕变成一个光环闪耀的奋斗女青年。您可能会说了，开个网店不算露脸的，葫芦哥想说有能耐你也去走走戛纳红地毯。还有张雨绮也是相当聪明，不但成功挤进演艺圈接戏不停，更是拥有了属于自己的完美感情。如果说这些算是功德圆满，那葫芦哥觉得这俩人跟接下来这位相比差距还是很明显。葫芦哥经过深度研究发现，这些网红姑娘要是想排思聪正宫，魅力显然跟不上节奏，毕竟王思聪的真爱不是人，而是一条狗。这道哥名叫王可可，前几天跟着老公骑马飞机坐，周红妹看完照片莫名其妙问狗狗用不用买儿童票，王思聪回复让对方颜面扫地，说买不买票和我家可可没有任何关系，因为我是私人飞机。要说王家这爷俩句句都有炫富痕迹，让葫芦哥也想定个小目标，先挣一个亿，或者吃饭约鲁豫，顺便告诉他老子如何干黄迪士尼。王思聪带着王可可北方避雨，间接怼了周宏伟，少在朋友圈淡逼，老周有时间不如抓紧挣钱去。说到王可可，很多人羡慕的不得了，都说王思聪对这个小公主待遇那是相当好，我们吃饭都用瓷碗不锈钢，人家王可可水盆都把珍珠香，我们脖子上戴个金链子一出汗就生锈，人家王可可挂着一串芬迪毛球。有人说这毛球看着不一般，没错，圈里戴这款的明星还有余文乐、陈冠希和吴亦凡。我们有些姑娘收到 A 货就敢跟着网友宾馆约炮，人家王可可脚下踩着一堆名牌包包，我们出门地铁挤公交，人家王可可豪车稳坐随身带保镖，我们买个电子表就没走过字儿，人家王可可 iPhone 表一抓一个根本不算事儿。王星人微博上粉丝160万，让某些所谓的网络大 V 看完也是泪流满面，生日 party 豪上天，翻糖蛋糕摆面前，给王可可磨牙棒都算打脸，要知道人家可是逮着10000美金随便咬着碗，你国民老公再怎么牛叉也得毕恭毕敬给哥剪指甲。女炮友见到王思聪个个都是不要不要，人家王可可哪天没有爱的抱抱，这两天又说王可可离家出走，全面奔着土豪奖金也是到处找狗，活活验证了那句话，铁打的王可可，流水的网红女友。王可可的存在更让网友们清楚地意识到什么叫做人不如做狗，这才是名副其实的钞票堆里走，做狗也风流。明道子后天天有爆料，扫码禁足之，从此不迷路，下期见了各位。